呦，你瞅瞅，你瞅瞅，这，哎呦，你瞅，哎，把这个车弄到那个包里头藏好。外面还有人呢，我操！对啊，外面还有人呢。啊，这几个人他妈在外面。啊，这么厉害了！哎，没有里面啊！那个，说的，昨天帮我把它查一下，这个。 3月15号下午，深圳突然降大暴雨，1分钟天就黑了，乌云密布。2分钟之后呢，这个现场的垃圾啊到处飞，风吹得很大，你看直接就这样子，还是挺吓人的。接下来的时间呢，大家就好好的来看一看。你看这个地面上的叶子啊，到处都是。 别把门关了，我把门关了。所有的树都。 可怕了！这么大的冰雹。